我在佛学有一个恩师啊，是达公长老，他修禅宗。他有一次在彰化讲六祖坛经啊，讲到一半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居士就问这个达公说啊，说老法师啊，你们禅宗呢、啊、是不是都不持戒的？老法师说你怎么知道呢？怎么知道我们禅宗不持戒呢？他说六祖大师说的啊，心平何劳持戒吗？达公说你心平了没有？说我还没有心平，我的心还是起起伏伏的，有时候快乐，有时候痛苦，情绪变化很大。达公说：“你赶快去持戒。”他是告诉你心平何劳持戒。如果我们内心当中的这种对立的好坏、喜乐这种有所得的心都消灭的时候，那你干嘛要持戒？你每一念都安住在戒法当中了。所以，我们不能够以这种诸佛的果力功德来问难因地。比如说，你看那个我们读永嘉大师正道歌、啊，刚开始第一句话，我们不会读也会抽人消食消息，说是结邪无为贤道人啊，不除烦恼不求证。哎，你看修行人不除烦恼，他也不对治烦恼，也不追求涅槃，但是这是什么人啊？他前面讲过了，是结邪无为贤道人，这不是我们凡夫啊。如果你达到了觉学无为贤道人，那你根本没有烦恼可对治，也没有涅槃可追求，因为你已经过了这个道彼岸了嘛。但是如果一个生死凡夫说你不对治烦恼，不厌恶生死，不寻求涅槃，这个是邪见颠倒。